北京的第三日，今天呢我們再會在酒店出發，跟住再去一次呢這個清華大學附屬中學永豐學校的啊，我冬天最好的衫都著了出來了長羽絨啊，為什麼呢啊，大風啊，今天他们没有固定座位的，随便坐。在上课之前呢，同学们之间可以聊聊天，然后认识一下。进行讨论和赏析，当然了，在下一节课呢，可能会更对更多的少数民族地区的音乐。从事劳动当中，为了统一号令、协同动作、振奋精神而创作的歌曲，我们把它叫做劳。嘿，我的我嘿。可以打扫卫生了，今天课下课了啊！李丽，昨天是旅行日，今天是暑假，然后同学也特别当时动了一下，那个老师一直陪着我们大约有一周的时间，所以这样呢，我们不光是去了学校。非常好，嗨，明天过来啊，好，然后好有时间，好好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常来，好，谢谢，谢谢，拥抱 ，OK OK， 很好，普通话 so good， 啊 ，so good， 我都觉得好，拜拜，哎，进步好高楼了啊。
剩翻落嚟咧就係參觀景點啦，同埋你最開心嘅行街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到達咗居庸關嘅入口啦，有一個半小時去行長城啊。看啦，爺爺，長城入口，哇！我在这里等你啊，很冷啊，很冷啊，不要说笑，哇，好冻，这条路好斜啊，看看撑不撑到上去了啊。不到长城非好汉，这个写明啊，心脏血管病力量力而为啊，行上去把血管死都冻死啦。哎，食雪糕！哇，吓到我啊！食雪糕，冻冰冰食雪条唔会溶啊，嗰下好嘢嘛啊！先要食咯。啊，慢慢食得啦，唔会溶啊。网球啊？锦标赛当中，钻石李娜曾经喺呢度得过。好似个钻石咁喎。啊，世界网球锦标赛女子单打冠军。现在我们在进这个北京奥林匹克公园。叮咚咚，咁无聊嘅你都买，仲要同人讲价，同阿婆讲价。鸟巢，好冻哦！啊，水立方真系要。夜晚先好睇喎，跳完就好温暖啦。王府井舊地重遊，好可惜，小食街已經冇曬啦。冇小食街嘅王府井，失去咗靈魂。好可惜。新华书店变咗王府井书店，个井喺边啊？诶，呢度除咗街边有啲铺头嘢卖之外咧，我家嚟呢个位置。哇，中意哆啦 A 梦我就开心啦，成个都系哆啦 A 梦。好多衣車喎，紅金寶江先生、錄像廳、和平戲院、檀木像、和平戲院。我哋去食餃子，耶！食我哋架車而家唔行到嗰條街啊！即係個時間未到，我哋旅遊巴可以行嗰條街嘅時候。咁聽日朝早我哋會嚟，聽日朝早我哋會嚟天安門廣場。路邊餃子館，阿老闆真係姓邊嘅喎。你啊！